Hello， 晚上好，欢迎来到枕边经典，每晚9:30，感谢您的守候与聆听。我们的这个民族用来度量抱负的计量单位，甚至不是国家，而是天下。路漫漫其修远兮，但是却可能止步于你的对门邻居。这是生活的苦涩，还是时代的幽默呢？下面就要为您分享到来自张小诗的散文《对门有多远》。明天我一定能买一张机票飞向天涯海角，但是明天我不一定能抵达对门客厅的沙发。永远有多远，就有我到对门的客厅那么远。在这栋楼里住了近2年，但是即使是我的对门，也令我感到陌生。对此我感到抱歉，他们似乎没有任何兴趣认识我，而像我这样的人似乎也不指望认识任何人。当然，如果很多年后的一天下午，作为老翁的我在城市的公园里遇见另一位老翁，并产生一次愉快的交谈，我会期望他年轻的时候曾与我住过对门，这样也不枉过去的那一点缘分。如果这世界的缘分的确存在，那么不是在公园里的偶遇，而是偶遇过去的对门。如今的对门使我充满了想象力，在如此近的距离中存在着如此神秘的人物，的确是件值得注意的事。也许在对门的眼中，我也是个外星人。那对小夫妻早就搬走了，招呼也没有打一个。接着来了个小伙子，3个月后便不知所踪。如今对门的中年夫妇是半年前进驻的，至今没有见过他们的全貌。大家都很忙，对门的存在就像是一种点缀，共休闲时随便瞟一眼。对门的价值有时甚至比不上办公室里的那只鞋柜。有一天，太太来这里探望我，问起对门是干什么的，我说是开门关门的。太太问，然后呢？我说然后他们再开门再关门。对于对门，我的了解大抵如此，因为常常在深夜听见轰的一声，这栋楼安的好像全是防盗门，因此无论开门关门，声音都很愤怒，充满了警告。又一天傍晚，我站在阳台看见了对门的阳台，我一边抽烟一边幻想，也许对门的人会上阳台来与我对视一次。果然他出现了，他举着晒衣杆将裤衩挑上了铁丝，然后转身回屋，再也没有动静。这是个夏天的傍晚，空气中满是灰尘和燥热，看着对面阳台安装的铁栏杆以及我自己阳台上的铁栏杆，我忽然意识到两个囚犯是不需要对视的，除非他们想合谋逃出牢笼。事情基本上就是这样了，我可以产生很多幻想，但不可以产生很多希望。或许对门和我的感觉也一样，而且大家基本上也都习惯了。阿姆斯特朗已经从月球回来好多年了，他说他代表人类迈出了一大步，而我们甚至还没有抵达对门，其实这只需一小步。好了，今天的文章就为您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记得在文末为我们点个赞，留言或者是分享到您的朋友圈，让更多的朋友们能够听到我们的节目。
你爸和应由感谢你的守候与聆听，一起祝您好梦，晚安。灯光再亮，也发出。